就这儿，快趴下。别动，有点深，疼吗？疼！等不了。疼死大爷了！你就不能轻点啊？我这是为了谁才受的伤？还不是你个蠢货开错了机关？还有脸邀功？你听到了吗？好像是老石，快去瞧瞧。老石！是来找你的吧？你是不是要召我回去邀功啊？只要你有这个本事，你走吧。哟，哎。我们可有约在先啊，这次放过你，以后别再撞到我手上了。1200啊，就这么跑了。哎，老石，哎，怎么样，老石？快起来！受伤了？不要紧吧？哎呀，你可让兄弟们好找啊！这伤怎么回事啊？那是什么呀？不会喜欢。堂主，您等的人来了。是绑定然后坏，耽误佛爷正事儿。你，大和尚，我好饿，我一晚上都没吃东西了。你至少休息一下，让我喝口水吧。哼，就去那儿喝口茶吧。哎，这么容易？早知道就提其他的要求了。救命！
还想跟佛爷耍花招？那里有好多死人。和尚要去哪里？段大哥。阿九，你没事吧？当然有事了。这个臭和尚就知道跑跑跑，不给我东西吃，也不给我水喝。和尚本事不小，京城已经被你搅闹得天翻地覆了。段兄过奖了。这也有你和狐狸的功劳。你此番掳走公主，又涉何居心？你是来抢人，还是来抢天书的？又有什么分别？公主是有人请去做客的，自然不会亏待她。至于天书嘛，恐怕你要失望了。和尚的家有什么好做客的？我才不要去。当然不是去和尚的家做客，和尚的家在阴曹地府。为何是阿九？这个你还是问他吧。后面的事儿就交给你了。和尚动作这么慢，我家楼主很不开心。你那个鸡翅膀坏了，坏了佛爷的好事儿。魔云翼给了你，真是浪费。你还不走？段大哥，段公子留步。听说段公子不肯来我残月楼做客，还出手打了我的手下。段大哥，放开我！迷踪部果然名不虚传，可公子为何不用剑啊？对付你用不着。明火僧竟然会听命于残月楼这种暗杀组织，你们到底取了他什么好处？哼，倒也没什么。明火僧要找仇家报仇，我们只是帮他个忙。段公子曾是昆仑派百年难遇的天才弟子，
为何后来会被逐出师门？我想起来，告诉你个秘密啊，子期真人是被我杀的。残月楼是承认害死昆仑掌门了吗？认了又怎样？子期那老头果然把玉凤印给了你。哎，可惜我的时间到了。段公子，我们后会有期。残月楼，小唐，你又睡懒觉了。小唐，怎么又把衣服弄得这么脏啊？前辈，之前多有冒犯，请您见谅。不用担心，睡够了就行了。这间茅庐这么隐蔽，您是怎么找到的？当年我师兄在这儿隐居，如今人去无恐，这地方已经荒废多年了。哦，那他老人家仙逝了。那个人要是知道你叫他老人家，就算是进了坟墓也要爬出来掐死你的。人妖当世医圣，你总该听过吧。啊，灵犀岛主医圣萧琼。对喽。可惜了，这萧前辈现在如果还在这里的话。你这丫头对自己的情郎倒是蛮上心的嘛。我和小唐不是那种关系。哦，难道已经做了夫妻吗？我和小唐我们是